猫咪大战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佩迪。传奇关卡这次一次开放2大关，终于有时间给他完成第1大关。关卡开始之后，我们再讲解，有问题可以在底下留言，有土博可以调整影片速度，说明可以直接跳转关卡。钱包只剩3级，用炮灰加矿猫卡位飞脚猫输出。下一步骤1分24秒。袋鼠跟贵宾阵亡后，炮灰1个就可以卡住。这时候把钱包等级升至最高，钱存到满。下一步骤3分19秒。钱最高后，喵盾先派出来，防毒面具猫也开始持续派出，球鱼阵亡后，外送猫也开始持续派出，快碰塔时飞脚猫也开始跟上。敌方前排都是黑敌的话，矿猫可以不用派省钱，钱不太够，飞脚猫也可以省下来。有袋鼠再派出，喵盾冷却好也是立刻再派出，打法大概就是这样。有问题的话可以在底下留言。
骇客猫可以换，因为还是会被青蛙打到，作用不太大。
钱包直升2级，下一步骤39分46秒。存钱直接叫姆特出来，炮灰可以多少挡一下。下一步骤39分56秒。姆特出来后，杀手猫、卫星猫有钱先按，再来飘摇猫跟泡泡猫。这边要先把小红帽解决掉，在异星旋风挡在前面前。小红帽解决后，下排的卫星猫跟漂流猫优先按，杀手猫、泡泡猫后是姆特，有多余再派出来。下排都不缺钱情况下，再继续升级钱包等级。异星旋风阵亡后，这关差不多就赢了。打法大概就是这样，有问题的话可以在底下留言。我们之后再见。